释迦牟尼佛说，诸庄严当中，惭愧庄严第一。娑婆世界的众生因为苦乐参半，所以我们一定也有恶念，也有善念。所以当你善念升起的时候，你应该勇猛精进；恶念升起的时候，要有忏悔心。你要知道自己还很惭愧，是凡夫。所以佛经里曾经譬喻说，知道自己所做的而错，而愿意改变，这叫身心所身回所作者。佛经像闪电一般，你看在黑暗当中，天空一闪电的一刹那之间就有光明。但是呢，很可惜的，这闪电是很短的。再看下一章，大的闪电的时候呢，它能量就更大，那它的光度也就更亮。再看，所以各位，师父是希望用图片帮助你。那你看呢，闪电呢，若是不小心的话，它也会打到建筑物的。所以闪电是一个很大的力量，甚至闪电也会产生静电，而让整个呢气候也改变。那我要说的意思说，我们的忏悔心啊，就像闪电一般。比如说你今天碰到了烦恼，又遇到恶缘，然后今天来佛堂里，你很虔诚的拜观世音菩萨，你知道自己错了，你虔诚忏悔那一刹那间，就像闪电，嚓，闪电。问题是什么？出了以后呢，闪电就没了。你出了佛堂的门以后，你的忏悔心就不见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常常要有忏悔的心，惭愧的心，这样子呢，它的力量才会广大。好，请看下面丁六，功德普及法界，请看33页。第18行，功六，丁六，功德普及法界。观世音菩萨的功德是普及于净虚空遍法界的，分三，看物一，以眼通观天地。尔时阎摩天子他有天眼通啊，虽然阎摩天子呢，他是多生多劫修的，他有神通，有天眼通，可以看到天上，可以看到地下，甚至可以看到阿鼻地狱。以天眼通观此天上，看完天上以后呢，他又往地狱阿鼻地狱看，这时候看到观世音菩萨，一刹那之间呢就进入了地狱。他见到观世音菩萨的时候，阎摩天子当然知道大悲观世音菩萨的功德。阎摩天子呢，在佛在世的时候呢，他也听佛讲过经的，所以他知道观世音菩萨是十方非常非常了不起的大悲观世音菩萨。他看到了呢，那阎摩天子当然就赶快的速意前往，到了观世音菩萨的前面，然后呢对观音菩萨头面顶礼。你看阎摩天子对观音菩萨顶礼，然后呢就合掌，很虔诚的来赞叹观世音菩萨的功德，以记赞约。好，在这个以记赞约之前呢，我有看看补充资料，33页第23行，大方广佛华严经离世间品第53卷，出自于80华严。好，我们这次讲显密圆融观音法门，那你一定会问，如何升起大悲心？在华严经就讲得很清楚，请看经文。佛子菩萨摩诃萨以十种观察众生的方法而升起大悲心，何等为实？第一个，观察众生无依无护，就没有依靠，而你觉得很可怜，生大悲心。第二，你观察众生，有些他一出生啊，就是呢刚强难化，难调难服。尤其在座很多佛友，好像为了自己的儿子女儿呢很难教，脾气不好，跟你顶嘴，你觉得很难，你要升起慈悲心。第三，观察众生贫穷却又没有善根而起大悲心。比方说我去印度，就看到很多很多人贫穷，晚上没有睡觉的地方，就睡在火车站，甚至睡在了马路的安全岛。那时候你就觉得，哎呀，苍生苦尽哪时休啊。想想自己很有福报，对不对？衣食无缺。想到自己你又作为三宝弟子，想想自己呢，你啊六根都具足，又不是残障人员。所以常常去看到这些众生他的业所显现，
贫穷，刚强难化，又没有善根，你苦口婆心劝他，他又不相信，总是要去很多邪门外道，你就会升起大悲心。所以昨天我讲了三种慈悲，众生缘慈、法缘慈跟无缘慈。升起慈悲是要有条件的。举个例子，好，各位，请问你看到哪一种情况众生会流眼泪？我想每一个人的情况不同，以师父的例子来讲，有一种情况我很会感动让我流眼泪，就是我们在新加坡可能比较少，在台湾有菜市场，菜市场里面呢有一些残障人员，他会爬在地上，然后呢放阿弥陀佛、观世音菩萨跟你要钱。我想在新加坡可能因为社会制度太好了，这样的话可能会被警察赶走，可是要是真的，对不对？看到这样的情况呢，一个断手跟断腿的人，为了三餐，他就在菜市场里面爬着过来跟你念阿弥陀佛、阿弥陀佛，请你慈悲。这时候在菜市场买菜的人有人很忙啊，有人甚至破口大骂，走开走开，我很赶，我要买青菜，你这边挡我的路。你就会看到他已经很可怜，其实有些众生对他也是更不礼貌的。比较好心的人呢，可能呢会打开皮包丢给他一块新币或两块新币，对不对？在台湾当然是丢台币，我是讲给你们听懂的。然后呢有些比较好的人呢，像师父有时候走过去看啊，我就会呢丢给他大概是10块钱，也是半毛钱新币吧，不是1块钱，然后我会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丢给他，然后我心中发愿，愿度一切众生都成佛。他虽然很可怜了，他然看到一个师父肯给他10块钱，其实他很感谢，但是最重要是我心中发愿将来度他成佛，因为我发愿我相信我将来会度他。因为其他的人对他不友善，我也看过有些人呢丢了钱就很高兴，不很骄傲的就走过去。对，所以我们对于贫穷而没有善根的众生，其实你升起该怜悯心。第二个，我记得多年前我出家22年，22年前我到南部去受戒，受完戒大家知道受菩萨戒，戒师都会问你，善男子善女人，你是菩萨佛？你要答是菩萨。好，然了戒疤仪式结束了呢，你就出堂，出堂你就开始要磨练了。这时候啊，我搭国光号，就是coach， 或讲英文叫 coach 或 long term distance bus， 要从南部回到台北。这时候呢，我就在等车，等车的时候我就碰到了一个人，也是呢残障人员走过来，师父啊师父啊，你大慈大悲啊，对不对？你布施一下下啊。然后呢，我想，哎呀，糟糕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我一出堂就碰到这情况了，该度不度呢？我看到后面一排很多人看着我，那我心里想，其实我该给还是不该给呢？其实我也没有很多钱，22年前呢我给他50块钱台币，相当于新币2块钱，20年前的2块钱新币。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就因为很多人看着我，我就说，对不起啊先生啊，师父是贫僧啊，没有什么钱啊，这一点点呢帮助你啊，希望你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给他。他拿了看，这么少啊，还是塞进去了。哎呀，我那想啊，随便吧，那车子来了吗？对不对？那我是第一个排队，我就上去了。上去以后我坐的位置是有对号的，第一个坐，那上去坐，很多人上，结果还没有开之前我就回头一看，看到一个什么黑道的人拿过来拿竹竿打他，小子今天业绩怎么样，钱拿出来。哎呀，那一刹那师父放声大哭，我哭了，我一直念观世音菩萨，我有心要帮助他，他还嫌我的钱少。有个转个头来呢，他是呢被黑道控制的，黑道控制捡一些残障人员，然后呢就是故意呢在那人多的地方呢叫他去化缘的。众生是很苦的，那你该不该帮他？你还是要帮他，注意听，以菩萨戒来讲要帮他，你真心想行菩萨道，但是你不要帮他太多。意思是说，3000大千世界的众生啊，能够在你面前现道，看到你一定跟他有缘，你一定要帮他，不要放弃，因为你跟他没有缘，你就不会看到他。但是现在有个问题，你也要智慧，不要给他骗钱。
你一定要发心帮助他一点点，乃至于呢，哎，你可以新加坡给他3块或5块，甚至他肚子饿了呢，你就买饭菜啊啊，海南鸡饭买好放在他面前给他也可以，就是跟他结缘。但结缘的时候呢，你心中念佛，心里发愿，愿度一切众生都成佛，那你这样的布施功德就会圆满。那他是真的跟假的，当然要有智慧哈、啊、判断。但是那个一刹那之间是不是很重要的，了解吗？所以我相信我将来成佛的时候会去度他的，可是我看到那样黑道的人呢，这样子控制他，其实我是很难过的。全世界都有这样子的人，可是呢，众生他的业就是贫穷跟没有善根，所以你要给他机会。好，因此下面要讲的这个十条里面，师父请看幻灯片，请你写在旁边，要有长远心跟耐性。这也是我这次 Part 2要讲。很多的佛友啊，都心太急了。你学习佛法，要听闻正法是很好，可是你心不要那么急。看，广修善行或广修菩萨的六度万恒，就像什么？百川汇归于大海。所有的河流从山上流下来，不管是肮脏的干净的，大的河流小河流流到大海里呢，都是同个味道。所以希望你要有长远心跟耐性。所以佛经里面也说，勿以善小而不为，勿以恶小而为之。中国儒家里也这么讲，不要因为呢一点点的小事不施你就不做，慢慢做慢慢做慢慢做，就是会像大海一样。坏事你也不要说，哎，没人看到，没关系，偷拿一下东西，偷习惯了，偷小的就会偷大的，最后就什么都偷，一步错就步步都错。所以请看幻灯片，我们在五浊恶世里面呢，你要有长眼心。请看四，观察众生长夜睡眠而起大悲心，尤其是到热带国家，像泰国或印度，夏天很热的时候，你会看到众生啊，每天就这样昏睡，吃饱睡，睡饱吃，还有点像一种动物，哭哭哭，你会觉得众生真的很可怜，也不做有意义的事，对不对？每一天就这样空过一生，长夜睡眠。接下来看到众生常常的恶业习气，你告诉他不要去做坏事，他轻轻的恶念很强，专门行不善之法，而且伤害众生。所以请问新加坡很有趣啊、哦，对不起，又让师父想到，请问给浪这么多的众生，你怎么救啊？听好，我也没这个功德力啊，一个辣妹就把你渡走了，你还渡她呢？你真的要有很强的戒定慧，不要急，不要放弃，你要坚持自己，慢慢将你成佛像观世音菩萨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渡她，你甚至也可以劝她念观音菩萨。所以众生啊，多生多劫的恶业习气，你明明知道啊，告诉他不要去做，可是他还是呢经不了诱惑，还是常行不善之法。接下来众生呢常常欲福所福啊，欲望很强，叫五阴炽盛苦啊，就像蚕宝宝一样作茧自缚啊，自己造苦又受苦啊，你劝他就算是好朋友劝他，最后他还是不愿意改，所以你就会升起大悲心。最后你会看到自己跟所有的众生就像大海一样，生了又死，死了又生，生生世世在这个生死轮回的大海里面头出头没，从来没有停过，所以你也会生大悲心。接下来再看，继续看刚才讲河流，所以我们的心啊，要像清净的莲花。佛教里面常常为什么莲花，因为莲花是出污泥而不染，莲花也代表因果同时，你任何一念的善心布施，不管是财布施、法布施、无畏布施，乃至于你真心鼓励你的朋友不要走错路，这些功德都像什么呢？广修善行。好，接下来我用10张图片连续给你看，专心看。第一，河流，细水的河流从山上的小溪往开始往下流，慢慢河流呢就变成小的瀑布，对不对？经过了树林里或森林里，森林里面有很多众生都需要河水。接下来潺潺的流水，秋天的时候也是很漂亮的枫叶，有些众生呢还看到急流的水呢也就会紧张，可是呢你继续修持，每天不中断，
持续不变的修持，你积的功德就像潺潺的流水，接下来流水完以后变成了，刚才是小瀑布，现在就变中瀑布，很多很多的水，接下来变成大瀑布。所以为什么说共修的力量很大，共修的力量就像这河流一样，全部一起汇集。除非你心念力很强，否则共修的功德是很殊胜的。好，像大的瀑布，大的瀑布呢就会经过很多的森林，你看森林呢，那河流的力量，你们要看一滴一滴的水，它甚至呢会让河床会改道的。接下来再看，对，像黄河或长江的水，发源地的时候刚开的水都是很少，一直溜过几个省的以后呢，长江呢黄河呢就变非常非常的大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如果你从太空里面上面呢，所谓的卫星图可以看到，河流呢可以穿破所有的森林，而创出新的道路，新的生命。接下来你看进入了大海，对不对？海呢刚开始是很宁静的，慢慢的大海也会变成波涛汹涌，最后变成汪洋的大海，就像呢美国的大峡谷，它可以切断所有的石头。你看一滴小水滴的力量可以这么大，同样的我们修持也是如此。所以修持到最后说，每一个人善根福德因缘不同，哪一种人比较容易成功呢？有长远心跟耐性而且永不放弃的人比较容易成功。我再讲一遍，要有耐性长远心要永不放弃的人才比较容易成功。假如你这一生听到了观音法门，我是这几天听得很欢喜，师父来的时候呢讲经非常非常的欢喜，对不对？下个礼拜还可以，师父回去的时候就这样了，再来就这样当当当当当，半年以后来的时候又跳起来了，然后呢又不错了，这样子。那万一我们这些法师都不来你怎么办吗？当当当当当，永远在谷底咯。所以自己也要鼓励自己，莲友也要莲友相互鼓励。我发觉新加坡有些莲友不错，可是有些莲友啊心不太好，不太愿意鼓励别人，看别人不好，看不得别人好，总是喜欢说，哎呀你这个人哦盲修瞎练了，哎呀你这个人哦都不发心了。那他发心的时候你也没看到啊，他精进的时候你也没有赞叹他。所以莲友跟莲友之间不要去戳对方的过失和疮疤，没有一个人呢是圣人， Nobody is perfect。你应该很欢喜的说，哎呀你这么精进我要赞叹你，不过也不要太假，知道吗？哎呀你的好庄严呐、啊！心里想丑八怪，我穿的衣服比你漂亮，不可以这样，表里不如一的话呢，来生你就会变丑八怪。所以要小心自己的念头，赞叹别人要真诚，要适当，要恰当，不要呢假假的。有时候我们华人很喜欢戴着假假的面具，心的力量很重要，心的力量你也不可以忽视。就像师父连续给你放十张的图片，广修无量的功德，它就像呢百小水滴会变成河川，最后会变成汪洋的大海。好，最后让我讲十段讲完。一，观察众生常因受苦，有些众生生生世世就受生老病死的苦。好，各位假如你常常去医院做义工的人，你就知道老病死是真的很苦的。你既然希望自己不要受老病死，然后那当然你就应该要种这个清净的因。第九个，观察众生无善法欲，注意听，欲一般来讲是指定义不好的，佛经里。那你会问，喜欢请问我现在发愿，我要诵经，我要成佛，要度众生，这算不算贪？答案不算，这叫做善法欲。我再讲一遍，欲一般佛经定义是贪嗔痴慢疑不好的，但是我们要成佛度众生啊，这个 ambition 或 energetic， you are very ambition， 或是呢 energetic， 就充满了精力，而且呢非常的有志向，其实这个叫善法欲。有些众生你会发现，我也发现新加坡，可能新加坡政府真的是太照顾人民了，尤其很多呢是 Chinatown 的老人家啊、哦，每天呢就这样子晃啊晃啊晃啊，反正领政府基金啊公积金啊。我觉得有点很可惜，老的时候
你的生命应该很珍贵才对，你应该去做你有意义的事，就算你不是佛教徒，你也应该去做一些帮助众生的事。可是我觉得有些时候啊，新加坡的老人啊，有些很好了，我没有说不好啊，有些呢我觉得就好像孤魂野鬼一样，英文叫 The Wandering Ghost in the City， 每天就这样晃啊晃啊。你问他，阿贝你快乐吗？也没有什么快乐更不快乐，听起来蛮有智慧中观的样子，其实呢他也不太清楚。然后呢你觉得今天好跟不好，其实人生也没有什么好跟不好的，死就是一把土啊。然后你跟他说，阿贝啊，你要不要来念佛啊，念佛心就是佛，佛就是心啊，甭念啦。这样的众生很难度的，知道吗？嘴巴好像油腔滑调，听起来很懂啊，心就是佛，佛就是心啊，没念嘛啦，佛就不用念，因为佛就在你心里嘛，你念什么呢？对不对？甚至好，我还听过一个阿伯啊，他看人家念佛很虔诚念佛，突然啊，你看到佛了吗？那个人被他问了一下，哦对哦，我念了这么久都没看到佛，他说那你在浪费时间吗？心就是佛，佛就是心的，你念什么佛啊？哎呀，这个是没有正知正见的，很可惜，这叫邪见障住了自己，空过了一生。有福报呢，投胎在新加坡，有这么好的这个政府的公积金或是慈善基金照顾你，有这么多好的这个佛教育幼院，不，佛教慈善团体提供很多便当，所以若是你的朋友有这样的话，你就跟他讲，老不死的要觉悟啊，生命呢很短的，还是跟我去拜佛吧。那每天这样晃晃晃，不是呢，对不对？空过你的生命吗？你要做一些有意义的事吗？就算不是学佛，听好，唱歌也可以呀，偶尔打下下棋也可以呀，对不对？做一些健康有意义的事情，不要每天这样，哎呀我都快不行了，这样每天这样过，我觉得空过一生很可惜。为什么？心中没有善法欲，没有生命的目标。接下来你要升起大悲心，不过这样的众生也是很难度的，因为有时候脾气也不好，甚至呢你关心他，他会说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，你是不是想希望拿到我死掉以后的财产呢？我的财产不少的呢。所以现在的众生有时候你帮助他也要有智慧，他会怀疑佛教徒啊太慈悲了，所以要有智慧。最后第十个，观察众生生生世世呢邪见深厚，放弃佛法，这是最可怜的，而起大悲心。以上十段呢，翻过来经文，请看34页。是为时，菩萨以十个角度常常来观察自己的心，也观察其他的众生，然后呢尽心尽力帮助他。注意，帮助他你不要有预设立场，不要期望他一定要改变，慢慢来，你给他这个机会，有一天他总是会改变的。好，接下来还有一点点的时间，不好意思哈，明天就结束了。师父想讲一个故事好了哈，问题很多，我刚才在随着经文也有答，有些问题吗？哎呀，阿弥陀佛，这是我的作业。好，先看下面，师父想讲第一首偈颂，请看下面，悟二34页，第四行，悟二。既赞观音功德分九，己一大悲满有情愿。看第一首偈颂，归命莲花王，大悲观自在，大自在吉祥，能施有情愿。这首偈颂请做一个记号。以下所有16首偈颂一样，像普门品一样，是赞叹观世音菩萨的功德。第一个是讲归命莲花王，莲花王就是莲花手观音，大悲观自在。好，今天我还要再讲一下，你要修行观
观音讲观音法门是对一切众生观世音，可是今天我还要再讲一段，你要常常反观你的心自在了吗？观自在，待会要解释。因为观世音菩萨他有大悲心功德力，大自在吉祥，所以对一切的众生世出世间的祈求他都能够满，能是有情愿，可以满众生的愿。请看幻灯片，虽然有些片在 Part 1 师父放过，希望你不要介意，我会重复，我是从不同角度去解释。在菩提迦耶的时候，一二世纪的真的莲花手观音是长这样的，而且莲花手观音跟狮子吼观音也有关系，所以左下角是一个狮子，这是佛在讲华严经的地方所建了一个佛塔，里面雕的莲花手观音。然后在初期大圣的时候，我非常喜欢这尊佛像，是我的，我是在菩提迦耶买的这个菩提树的树根而雕的莲花手观音，所以它充满了大丈夫像，左上角是他的老师阿弥陀佛。好，接下来我要讲一个故事，明朝太祖的时候有一个金碧峰禅师的故事。那在这个讲之前呢，我要讲观自在。什么叫自在？自在有很多意思，注意听啊。自在有很多很多的意思，身心平衡也是自在，你一切所由如愿也叫自在。可是在这里师父要解释，自在是指心中不要执着的意思。各位都喜欢金刚经，金刚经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教法，金刚经不是你抓到一句叫因无所住而生其心就包含全部的佛法，其实般若波罗蜜的佛法是非常广大的，但是金刚般若波罗蜜跟心经要下手的就是不要执着。所以观自在，这里的自在就是什么呢？就是不要执着的意思。那不要执着怎么样呢？我讲个例子，佛在世的时候有一次奇树几孤独园为比丘说法，他对了比丘提了一个问题，如果在奇树几孤独园的树叶突然被人偷了，我说突然呢有人砍了几棵树跑了，你的心里觉得怎么样？比丘他回答说，其实我没什么感觉啊，因为我在打坐啊，那树吗？偷就偷吗？砍就砍呢、啊、跟我没有关系。好，那佛陀又再问他，比丘，假如你现在穿的衣服或是袈裟或是你吃饭的钵放在旁边，突然有一个小偷跑过来把你的钵给偷走了，那你紧不紧张呢？你心里会不会不舒服？那比丘就说，哦，佛陀，我吃饭的唯一的钵被偷的话，那我会担心的，我心不舒服。佛陀就反问他，为什么人家来偷树或是偷树叶你觉得无所谓，可是呢人家偷你的衣服跟钵你心里就不舒服会痛呢？这答案就是什么？执着跟不执着的关系。佛陀说，因为树跟树叶对你来讲你不爱，所以不管谁砍它跟你就觉得没关系，甚至用火烧了被偷了你心里都没事。可是你的钵跟你的衣服，因为你喜欢它，你执着它属于你的，所以东西丢了你就会痛，这个痛就是执着，所以有了痛就不自在，就有执着，不执着就没事了。所以佛就说这个叫做自在。我觉得这个故事很好，对不对？跟你没关系的东西拿走了就拿走了嘛，那无所谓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偷到你啊，跟你啊，侵犯你所有的东西，你的家你的财物的时候，你就会非常执着。哎，因为什么？你觉得他跟你的关系比较密切。所以修行佛法来讲，你说修什么？观自在，修不要执着，这是很重要的重点。但是修这个不要执着，先不要执着外在的东西，也不要执着你的身体，最后连你的呢念头也都不执着。好，接下来我要讲一个故事，就是刚才讲明太祖时有一个禅师叫金碧峰禅师，他是一个很用功修行的人。众生修行啊，当你的寿命到的时候，说要死的时候呢就要死，那阎罗王呢就会来取你的寿命，对不对？所以一般以众生业的显现呢，阎罗王就是派黑白无常，你的寿命到的时候呢他就来带你的。
可是啊，有一天呢、啊，阎罗王就派了两个小鬼来，然后要接这个去抓这个金碧峰禅师。可是很奇怪呢，这个鬼啊，就是找不到他。他住在哪里呀？日常的品德怎么样？虽然这鬼知道，可是就是找不到这个金碧峰禅师。找不到呢，那他就很紧张，就回来一个报告：阎王啊，阎王，时间到了，你要我去，可是我就是找不到他。女王就非常生气，笨小子，我再派两个大一点的鬼来找你。结果呢，那两个鬼呢来了，结果还是找不到他。哎，很奇怪。然后呢，他又回来跟阎罗王报告，阎罗王呢就说：哎，奇怪，第一次找不到，第二次找不到，我看他的功德簿啊，时间快到了，不行不行，这是第三次，一定要把他抓到他。这时候抓不到的时候呢，他就说怎么办呢？阎罗王突然想了一个办法，那我就去问土地公吧，对不对？土地公、土地婆在他这一区呢，一定知道的。好，那金碧峰是禅师，是一个出家人修行，那我们去问土地公，他一定知道。好，这时候阎罗王呢，就派了一个呢，两个有智慧的小鬼去找了土地公，就问说：土地公啊，请问啊，这个金碧峰禅师去哪里呢？对不对？我们找都找不到。他说：嘿嘿嘿嘿，我告诉你一个小秘密，这个禅师啊，有一个供佛的水杯，水杯是人家供养他，他非常虔诚，那这是宝石做的，所以他非常喜欢这个水杯，你如果找到这个水杯啊，你就可以找到他。诶，听起来很有道理哦。他说怎么找呢？他说到他的庙里面去找啊，到他住的疗房去找啊，然后我告诉你哦，土地公教他，你找到那个东西呢，哎，就拿东西敲那个水杯，叩叩叩这样的声音，锵锵锵的声音，那个呢，金碧峰禅师就会出来的。他说真的这样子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出家人呢是供佛的，结果他就跑到他的房间看，哎呦，他的佛堂啊很清净庄严，真的有一个供的水杯，而且这个水杯非常庄严，他就拿木棒啊就这样敲敲敲敲出声音，结果呢本来是看不到金碧峰禅师的呢，金碧峰禅师就出来了，一下子呢两个小鬼就把他抓到了，阎罗王派我们找三次，这下终于把你抓到了。金碧峰说你抓我干嘛？他说你的寿命到了，我要娶你走啊。他说好吧，那这样吧，你把那个水杯交给我吧。那两个小鬼不知道禅师是很有智慧的，他就把水杯拿过来，拿过来以后呢，他非常感慨的说：哎呀，我一辈子修行啊，最后呢还是执着这个水杯，就把这个水杯放在地上，非常漂亮的宝石啊，人家供养他，就放在地上一打就破了，然后就念了下一首偈颂：欲若欲捉我金碧峰，除非铁链锁虚空，虚空铁链锁不得，休想捉我金碧峰。哎，你看禅师还真有智慧哈，这很有押韵的，你可以改一改你的名字哈，没关系。这时候呢，他说你想要抓我啊，意思是说你除非能够把铁链啊锁住虚空，那各位知道虚空是不可能锁住的，对不对？虚空是不可能锁住的，因为是虚空广大无边，表示虚空锁住的话，那你就可以抓得我。那你呢，既然虚空铁链都锁不到啊，你呀不要小看我这个老禅师啊，你休想可以抓到我。说完这句话，金碧峰就不见了。小鬼呢其实是捉住了金碧峰，但他捉住他的这个小杯子，但是当他一念不生的时候就不见了。那这个说明了什么呢？就是修行的人啊，他入禅定的时候他心就不执着。重点是你对东西对人事物不要执着，假如你心明净而住的时候，所有东西是透明的，你的身体也会不见。可是呢，我们一般若你那当那个小鬼呢拿到他的杯子呢，这样叩叩叩叩叩敲的时候，出声音的时候，诶，他就出现。为什么？他动心了，他想起了自己的杯子，执着那一念。所以我们不修行的人，当烦恼一动起来跟人家冲突的时候，就会撞得头破血流。不管呢自己对不对，你永远都是骂别人错，我对你错啊，那是我们强烈的分别心。可是真正的修行的人呢，是应该看到自己的念头，不是小鬼能抓到我，而是什么呢？我自己上了执着的这个圈套，是我自己的心执着在外面的水杯里，所以最后呢
因为小鬼来抓他，所以让他升起了觉悟心。他说他认为呢自己修得不错，结果在那一刹那之间呢，用小鬼敲他的这个小杯子的时候，他还是对杯子动了心，而让他提起了正念。所以他就说，小鬼，杯子拿给我来。他自己把它摔破，摔破了以后他就入定了，他就作画了。讲这个例子意思说，真正修持的人呢，是要在内心里，不要看表面，你也不要轻易去小看别人。或许你旁边最讨厌的人，这个老菩萨一直在流口水的那个人，搞不好他就是修得很好的人。那个呢，嘿，一直呢身上很臭的人，其实他是很精进的人。所以修行重点是在你的内心里，不要有贪嗔痴，你要调伏自己的心，而不要有妄念，而甚至要有正知正见，你心才能够得到自在，得到了自在你才能够得到解脱。所以师父讲了这么多，所以观自在菩萨，不要看外面的念头，不要看人家的念头，不要看好跟坏。注意听，当讲不要看好跟坏，不是说你白痴，而是要转过来看自己的念头。所以禅堂里面常常讲，眼观鼻，鼻观心啊，看自己的念头，看自己的念头，调伏你的心，这个才是真正修持的关键。你能够调到呢，你的心不贪不嗔不痴，明净而住，你心得到了自在，纵使这个天下大乱，乃至不幸有核子战争，地球有大地震，你的心都会如如不动的，你就可以从轮回中得到解脱与自在。这是观自在菩萨另外一个很深的意思。所以简单的说，复习一下，什么叫自在跟不自在，就是对东西人事物不要有过度的执着。在家人有你的责任，但是不要执着你的家庭，不要执着你的眷属，你要照顾他，但是要不要执着。出了家或佛教道场的人，也不要执着你的庙，也不要执着你的徒弟。讲是很容易啊，做很难，因为你还是会分别，会计较。所以呢，当你对外在的东西还会执着的，任何一个多的执着都会让你成为轮回的根。就像这个金碧峰禅师，他是一个很了不起的高僧，他修持禅定非常好，可是他最后还是执着的他一个很喜欢的杯子。所以请各位也不要执着你的佛像，也不要执着你的念珠，但是注意听，是要叫自己不要执着，是用在自己身上。不要听完师父这一段呢，回答了老婆，不要执着你的钻戒，正戒给我吧，那只会你呢增长自己更多的执着。佛法不是这样理解的，所以你要调伏你的心，真正呢得到不执着，你真正能够慢慢的舍。所以法华经说，舍尽道方成啊，从外在的舍，到你身体舍，到最后你的身心念头都能舍，那你就能够成就无上般若波罗蜜的佛道了。好，今天讲经就讲到这里，时间有点晚，请翻开第八页第二十行，我们念一记的回向文就好了。好，请翻开第八页第二十行。哎，因为时间真的有点晚了，我想我耽误时间。然后回向可以长跟短，最重要是要你的愿心升起。然后其他的问题，明天我能答就能答，不能答我会用另外的方法尽量满你的愿。所以希望你也大慈大悲悯众生，不要要求师父太多啊，我会尽力。好，请合掌。第八页第二十行，只要念这一句就可以，一起念：我此普贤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。好，阿弥陀佛。今天讲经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明天我们呢，一开始的时候呢，为了节省时间，那我们就不诵经，然后我们会点灯。净明佛学社的干部呢，已经都准备好了。
然后呢，所以，我们明天就点灯，然后让我讲经文，讲一个段落。接下来我们会一起的总回向。好，在这里对不起哈，师父再打扰一分钟。有一个莲友跟我说，师父，请你讲一讲第一法门耳根圆通法吧。其实任何法都是第一的，在楞严经25种圆通，每一个都是第一。那这位莲友，对不起，你不要介意，师父还是很用心。我叫你写名字跟电话，这是礼貌。啊，我已经帮你印好了，有一篇黄念祖老居士在新生路的《楞严经耳根圆通商》的这个讲要。黄念祖老居士是非常了不起的大居士，是自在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他讲得非常精彩。那因为你没有名字，所以很抱歉，我就交给司仪。啊，所以你这位莲友，请师父讲第一法门耳根圆通，这是很好的。耳根圆通章是很深，可是很抱歉，因为不在这个讲座里面，所以我只好满你的愿望，来交给司仪，请你跟司仪领。那这篇文章回去好好读一读，下一次我会考你啦哈。好，就这样，今天就讲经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，阿弥陀佛，明天见。